这又是一个咖啡机水泵，一个由 CEME 工业生产制造的 ULKA EX5 振动泵。由于体积较小，被广泛用于现代家用咖啡机中。 ULKA EX5 最大压力为15 bar， 最大流量650毫升每分钟，功率220伏，48瓦，50赫兹。使用时打开电源，振动泵中的电磁线圈通电后，滑杆在电磁场力的作用下向右运动。由于密封舱容积增大，当压力小于进水口气压时，液体流入密封舱。当电磁线圈断电后，滑杆在弹簧力量作用下向左运动，密封舱容积减小，压力大于出水口气压，液体从密封舱流出。于是振动棒在启动时，滑杆在电磁场力的作用下左右运动，频率为1秒50赫兹，即1秒振动50次。通过官方数据得出，当压力越大时，水流供给越小。于是在振动中，我们得到了一杯 espresso。 这就是咖啡机振动泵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振动泵和旋转泵，你更喜欢哪一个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